欢迎来听 Melody 说故事。今天 Melody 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关于万圣节的故事哦。好久好久以前，居住在爱尔兰跟苏格兰一地的凯尔特人，他们认为10月31号是夏天正式结束的日子。意思就是说，从这一天开始，很冷很冷的冬天就会来临了。而且他们也相信死掉的鬼魂会在10月31号这一天回到他们居住的地方，找活人借此再生，这是死掉的人唯一活过来的机会哦。而活着的人虽然害怕死掉的鬼魂来夺命啊，于是他们就会在这一天把家里的炉火灯光都熄掉。想想看，如果房子里乌漆抹黑的，鬼魂是不是就找不到人了呢？除了吹熄蜡烛，凯尔特人还会特地把自己打扮成妖魔鬼怪的样子。他们相信，如果是这样子，鬼魂来到了人世间，就没有办法分辨谁是人，谁是鬼。这样一来，鬼怪就没有办法夺人性命了。如果不凑巧真的被鬼魂发现，你不是鬼，你是人，这个时候要是那个人他的面具够可怕，就可以把鬼怪给吓跑。于是大家都会尽量把自己装扮得越可怕越好，虽然对于鬼怪感到非常的害怕，但是凯尔特人还是会准备好食物，表示对鬼怪的敬畏。他们会在门口放上好吃的食物，让鬼怪可以饱餐一顿。这也就是今天 Tree or Treat 的由来。现在的小朋友也会在天母一带万圣节这一天打扮成小妖魔鬼怪的样子，到商家或是附近的邻居家里去敲门要糖果吃，不给糖就捣蛋，就像是以前的鬼怪一样。如果没有好东西可以吃，我就要你的命。现在的小朋友呢，会在晚上的时候带着小提篮，装扮成鬼怪去要糖吃。通常在结束这个夜晚的时候，篮子里都充满了各式各样的糖果饼干，变成了一个有趣的节日。哦，对了，万圣节怎么可以忘记南瓜灯笼呢？大家知道南瓜灯笼的由来吗？这个 Jack Lantern 其实是一个叫做 Jack 的人，他是一个整天游手好闲、晃来晃去、不务正业的酒鬼。除此之外，他还非常喜欢捉弄别人，没有人喜欢他。有一天，他把魔鬼骗上了树，并且在树干上刻了一个十字架。魔鬼最害怕的就是十字架了，于是他不敢下来，只好跟 Jack 达成协议，从此再也不来骚扰他。 Jack 这才将他放下来耶。不过呢，在 Jack 死掉了之后，因为他戏弄过魔鬼，所以地狱拒绝他进入，而他做人一点都不好，谁也上不了了天堂。魔鬼看他可怜，给他一小块灰烬，让他可以找一些地方休息。为了让这块灰烬能够烧得更久一点，他就把它放进了挖了洞的白萝卜里面。后来苏格兰人便模仿他，挖空大头菜或是萝卜，放入蜡烛。爱尔兰则是用马铃薯来代替。这些人后来移民到了美国，发现一个更好用的材料，就是南瓜。南瓜又大又漂亮，橘色的南瓜要是被掏空了之后，里面有很多的空间可以拿来放蜡烛。
蜡烛的烛光透过所挖的洞照射了出来，一盏一盏漂亮的南瓜灯就变成了装饰万圣节最好的装饰品了。大家准备好你的妖魔鬼怪服装了吗？今年你雕刻你的南瓜灯了吗？一起充满仪式感，过个有意思的万圣节吧！祝大家万圣节快乐！